阿妹，我下班了。阿妹，阿哥回来了，我起来给你做饭。哎，你别动，你这个月就升了，怎么还能让你做饭呢？你还要上班，还要做饭，现在终于要升了，以后就能换我来做饭了。等你升了再说吧。你不是喜欢吃牛头吗？今天给你做牛头冻吃。阿哥，牛头做起来很麻烦的。你做给我吃都没嫌麻烦，我也要做给你尝尝。嗯，你就等着吃吧。青山是白云间，一样美在岁月。阿哥嘹亮的歌声飘荡天边。从中间给它分开，先给它焯个水，来点葱姜，料酒。小舅子，下来烧锅。把糖色炒一下，牛头下锅，桂皮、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，这个搞里头，酱油、老抽、料酒、鸡精、盐500克，盖上锅盖煮一个晚上。炖了一个晚上，可以拿出来了。给它压起来，再给它压一天一夜就可以吃了。这羊腿可以太棒了吧。这可是个大工程，你姐夫用了3天才做好。这牛头冻太好吃了，嘎嘎嘎鲜。表姐今天没带对象来吃，真是可惜了。表姐这么快就有对象了，下次得让他们过来尝尝你姐夫的厨艺。没问题，我做饭不会给你们丢面子。